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去修空调啊！顾客开的那个店里边说空调效果不是很理想。当然，今天我们一看我这造型呢，我就是要骑二蹦子去了啊！现在骑二蹦子，你必须得戴头盔，要不然这家伙可能还整你个50块钱票子嘞。老三样维修包、氟利昂、安全带，我们这边定频空调还是居多啊。这小风吹的嗖嗖的啊！哎呀！ 跳不起来了，天啊！没冷气嘛？就这台？对，它不太出冷风。好像没冷风嘛？你说的对。快热死了。带出来。哎，打开。那这空调有点老了。压缩机转了吗？没转。压缩机没转，又发财一下子。发财。又发财了。是吧？空调刚才看了一下啊，那个外机风扇也转，内机也转，就是没冷气啊，压缩机没有启动。等会儿上去研究一下。今天有周师傅上场吗？这个难度系数有点大呀，不能让你来呀。哦，原来如此，太难了，实在太难了。螺丝好拆吗？锈死。就是。只能硬掰了。硬掰。看一下。就在这。哦，那好搞。要发财了！我这发财锈的不行了，看一下，锈的不行了。一个，必须安排吗？直接上，必须安排。哎，它这个原来的这个锈的不成样了，没用。马上我们要换一个新的。发财要对号入座，不能错哦。像我们这种老师傅随便接，我闭着眼我都能接上，你信不信？是的，来。再看一眼，再看。闭上眼睛能找，有的时候不能摸，万一打着我。OK， 插个电，开个机试一下。好吧，关起来啊，别碰到这个铁上就知道。小一吸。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第一。OK 了是吧？试一下。我师傅辛苦你了，在里边插个电啊。OK， 开一下。这空调用该报废了，都锈成啥样了？该报废了，都烂了，10几年了。这空调最起码有10几年了。哦，来试，来了，等一下别动啊。哦，凉了，哎，效果好的很。哎呀，这老师傅出马，一个顶俩呀。来，可以。要你来，估计你线都插不好啊！是的，哎呀，我们周师傅全国数第2，没人敢数第1的，知道吧？开玩笑，你来。周师傅，有，小心啊！别激动啊，下面有东西。来，摆地下。放个电啊！等会儿你别忘了放个电。对，摆地下。对，安全第一啊！把这新的装上。新的要把位置摆好。又是200块。心情有点小舒畅啊！不要激动啊！今天换第几个了？第6个。不要那么激动啊！今天才第6个，往年夏天一天最少15个，我的妈！是的，一天换7、8个是正常的啊。有请我们胡师傅闪亮开机，效果马上来啊！哎，来了，外形都转了，行了 ，OK。哎，你这脸真大呀！哎，别激动。这种定频的老空调啊，夏天这个东西坏的比较多。很多人经常问我换一个这个东西多少钱？通常的话是150块钱到200块钱啊。如果是你的楼层太高的话，有100块钱高工费。这个东西不是说它值多少钱，而是我们靠经验判断出来的问题啊。这都是天天换出来的经验，知道吧？还有一个就是安全意识啊。作为我们来讲，我们自己带着安全带爬出去给你换这个东西，修这个东西，冷气给你修好，是物有所值的，知道吧？天气那么热，你想自己换，我只能送你4个字：注意安全啊！那句话怎么讲呢？生命诚可贵啊，且行且珍惜，不要为了省那100-200块钱自己爬出去啊，这玩意儿危险，知道吧？高空行业。你看它原来这个就已经锈得不成样了啊，这种东西坏了呢也是非常的常见，这个属于正常的空调的易损件啊，属于正常啊。
小哥还是那句话啊，这个东西你甭管它成本有多少钱，值多少钱，人爬出去非常的危险，高空作业给你换这个，收你那100-200块钱，绝对是100%值得的啊！你就记住，一个行业它该挣的钱，你要让它挣啊！如果你跨行业去挣钱，那就不带对头了。所以每一个行业都是这样，不能以成本来计算。只要给你的空调在这么炎热的夏天把冷气给你整出来，这就是好师傅，这就是厉害的师傅啊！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啊！